我是甘薯照，长期照顾好未来，薯照甲你为照顾，温暖快乐加分享，幸福一生老老老。欢迎收听长期照顾好未来。各位听众朋友，大家好，我是甘薯照，真欢喜大家会当伫今仔日来收听咱长期照顾好未来节目。伫咱每礼拜日下晡4点至5点，伫咱自由之声广播电台来放送，欢迎各位听众朋友准时来收听咱长期照顾好未来节目。今仔日咱特别邀请到咱的特别来宾是咱刘慧荣老师，这是真特别的哦，尤其是伫咱母语的这个宣传甲教育这方面咱慧荣老师尤其伫这个电台的服务嘛非常的有特色当然会当甲咱这个母语教育咱台语的部分来甲咱发展出来。尤其即马过年当中佫真特别会当有真好的一个过年的气氛今仔邀请到咱刘慧荣老师来，请刘慧荣老师来甲咱问好。咱自由之声广播电台的听众朋友，大家好！大家食饱无烦恼，行东往西，人人甲恁学乐。每一个人拢是另外迄个安那大的心肝宝。是啊，所以今仔日咱开春低头就爱来讲这个足好的好听话。对，因为开春就爱甘甜有好猪头嘛，对不对？是啊。这个好猪头无语较会趣味，有你含我，对不对？迄个甘主任，是。咱直咧讲猪头因为咱拄好有伫咧迄个伫即个赖内底有咧讲到讲咱若过年的时阵若来讲到猪，人会想安那？我讲今年拄好是金猪年嘛，对不对？今仔日咱今仔日嘛足欢喜的，就是讲22生肖这只迄个狗狗猪，就是最后这一只12生肖的这只猪，拄好是伫咱今年，咱今年嘛所以讲过年的时阵来讲猪敢好，当然嘛好，因为这个猪伊就安那笑眯眯，猪若笑眯眯，灾情就好发挥，上好大家苦苦剩了规大堆。安尼敢是咱的听众朋友若听到这个台语的四句联，哇，安尼起毛子说不灵样，起毛子就足欢喜，敢是安尼主任。所以讲伫咱过年期间是，这个金猪年讲到猪啊，大家拢感觉伊戆戆呆呆啊，结果伊无的确上正讲的就是猪呢。所以有当时费用拢会安尼，含咱的听众朋友安尼咧开讲咧讲啦是安那猪，就是安尼戆猪，所以咱拢会讲这人安尼低头。咱若咧骂人讲安尼含慢啦，还是无精工啦，还是做代志安尼做够突锤啦，讲你这只猪头，家己做毋对代志看猪有啥物关系？是安那会输猪头，所以讲，拄咱伫迄个赖内底咧讲着，咱来开春的时阵来讲着猪头，互咱大家灾情好奖头，日后大家好出头，安尼，因为咱的一年当中，这个开春就是一年当中的开始，对不对？就是开头嘛，对，这个开头的时阵，咱来做代志好讲头来讲猪头，敢是足趣味的。是啊，所以规年当一开始就要有好兆头啦。对，好兆头。是啊。这个有好兆头那对猪头来讲，是毋是足端碟的？是。你知道甘主任，你敢知端碟伫咱台语来讲是什么意思吗？端碟。端碟。端碟。我们在说这个人说话很道地。对。这道菜，这一道菜，哇，迄个滋味，哇，那是四川菜，哇，麻、咸、酸，串，拢有出来。对。它就是很道地。是。咱的台语就是叫做端碟。端碟。端。其实咱台语有真侪这种话是。敢若一个动作。一个感觉，会当几啊十种的无同的讲法啦。是啊，尤其咱
即个台语吼，佮有迄个地方腔，是，吼，啊，佮有因为有漳州音，对，啊，泉州音，是，鹿港腔啊，哟嘿，尤其咱的迄鹿港人啊，讲话无相共啊，哦，一听起来吼，迄种的滋味吼，就好很亲切。是，啊，若佮讲着宜兰人，对，吼，食肥配卤卵，酸醋酸酸，哎呦，食到软，对对对，那种感觉的滋味，是，它就是很有我们的乡土，做咱的本土的这个一个感觉。是，所以有人咧甲我问讲，慧龙老师，你拢咧搭文化，啊，什么合作文化？文化其实就简单的，伊就是咱的生活。当然，好，在我们生活当中，就是有这些文化爱留落来。是，啊，尤其透过母语，吼，像咱今仔日咧讲到即个迄个地头啊，吼，因为我伫迄个面册当中有写着嘛，吼，啊，咱的听众朋友可能吼，有的人无用面册，吼，面册就是写 FB 哦 Facebook，啊，阮台文界吼，我们台文界都说面册，吼 FB 嘛，吼，啊 FB 吼，伊的 Facebook 吼，伊脸书啦，对，就是脸书嘛，吼，啊，所以讲有人讲，啊，是安那脸书会叫做面册，吼，面嘛，这个册介绍这个人，对，用这个面，吼，啊来。敢若袂说咧出册，伊嘛是等于讲咱甲咱的生活的文字，吼，啊透过咱的迄种迄个记录，吼，这就是生活当中的文学。啊，所以我就伫咱今年年，我就有写着足趣味的，就是机械大杯底，大杯底，嘿，杯出，哎，咱逐冬拢毋通屈出，就是年，就是咱今年来毋通屈出，吼，啊，大家前途拢会结出，吼出，啊来的啊那不是幸福。不，啊，毋通黑白混，哦，因为咱黑白混吼，有当时混了毋对，吼，啊，因为咱就会当迄个台语上介水，就是伊的韵卡，吼，啊，所以甘主任伊头拄啊安尼，有听着即种的感觉的时候，哇，迄四句连得出来啊，吼，啊，若来讲着大杯底，吼，啊那欢喜摇买水，买水就是啥，我们的摇屁股，哇，啊，着爱咱大家财情好发挥，啊，上好金银财宝存安那规大堆。你看咱的迄个甘主任的，迄个会当安尼顺，当对咧讲出来啦。是啊，所以咱的即个台语吼，是咪透过咱的迄个语言来做一个表达，上介舒适，对不对？所以讲，这就是咱吼，真侪咱的母语吼，甲咱的生活当中拢有真大的关系。尤其咱足侪长辈时代吼，对这个母语吼，伫讲吼，这是咱语言沟通上重要的一个平台啊。啊，你这种台语，咱的这个语言啊，无甲连接起来吼，对，真拍算。对。啊，尤其咱遮长辈时代吼，足侪拢是生活拢是讲台语为主嘛。对。啊，当然你讲一寡国语吼，啊，甲一寡外来语。对，外来语。啊，但是吼，这台语的基本这个讲法是上重要的。是，因为咱若看长辈咧讲台语吼，第一，伊会感觉足亲切。对。啊，第二咧，因为伊已经惯习的语言。啊，伊咧惯习的时阵，你若甲讲，咱若像讲吼，啊，咱若咧，天气若咧较冷的时阵，哎哟，啊你敢有摕一个衫？你若甲讲，你敢有摕一个衫？啊，袖啊有遐来安尼加减啊加满一个无？袖啊遐来加减啊满一个？他一听到就说：“哎呦，阮这个新妇吼，安尼真好，安怎讲？有咧甲关怀。啊，你哪个讲？妈，你穿的衣服没有？他有没有办法？伊敢有办法安尼感受到？无法度甲迄个词意表达足清楚啦。是。啊，所以讲，像最近吼，阮查甫人的吼，因为阮。大家就过往去啊嘛吼，啊，即摆阮着剩一个老宝贝，就是阮迄个大官，足囡仔性啊，啊吼，伊着足爱食鱼啊吼，啊，我着拢煎鱼啊，煎到赤的时阵吼，我就讲爸，迄个等下碗鱼吼，啊，煎甲赤，嘿啊，着像你安尼赤白白啊，讲话哈，安尼样啥，啊，毋过吼，啊，拢安尼足有滋味，他就很高兴。啊，伊咧讲咱赤白白，啊咧讲咱样啥，敢有影讲咱咧真正讲样啥，还是赤白白？他其实不是这样子哦。形容词啦。对，然后他就会觉得很道地，是不是？哈。因为咱台语的这个形容词吼是足多元啦。对。啊，尤其会当甲一寡动作，甲迄个味道吼，甲呈现出来啦。对。这是咱台语甲国语吼，
笔字写吼，迄讲话完全无共，拢无共对无？你像讲吼，咱若咧讲到一个人吼很漂亮，是吼，咱一般人咧讲咧查囡仔讲吼，水当当，水圆圆，哦，夭寿啊水，哦，水个毋是按普通水个夭寿啊水，哎，通常我们都听到说夭寿，好像都不是，可是就很多人都说夭寿哦，有够好诶，他就是。那种感觉就是非常的尽善完美，伊迄就是讲非常个加 plus 的对啦，伊感觉讲哇，这个加一坎嘛。是啊是啊，迄个 pro 级的个进一步去，啊，所以讲为什么吼有的人会讲吼啊慧荣，你为什么一直要很坚持？为什么要做坚持？做坚持讲甲迄个台语安尼甲延续落去，因为咱即马啦讲甲即个语言，互伊去断杀。或者是 Q 拍无去了，咱宁敢要搁甲 Q 转来，敢 Q 会转来？无多啊，尤其断赞啊，真正断做大赞。对，你敢若一个吼，我不知道那个甘主任，你知道那个平交道哈，平交道，咱拢讲平交道哈，啊，伊正讲的台语，较早的老人伊的讲法，足侪人拢叫拢唔知啊。反正甘主任嘛唔知，迄个叫做四枝淡。四枝淡哦，嘿，因为它有4支那个竹竿嘛，好啊，然后一个车哪会车哪轨时阵，伊4枝的时阵，当时哦，都同一个时间，啊的，跟他对，啊的亲像咱的头安尼淡落去，就是点头，把头低下去，哦，啊，这是我在做采录的时候，有一个。一个美英老师讲，啊，嗰时阵我都有一个长辈甲我讲，伊就甲我讲吼，咱做人处事吼，都爱亲像迄火车若行过，拄吼，迄安尼叮，哦，啊，四枝淡的安尼骨头吼，安尼迄个呢，颔棍就较软腰诶，吼，啊，迄腰棍吼就较软细，啊，做人就安那较顾谦呢，谦卑，嘿，人个老大人咧讲话敢有道理，足有道理诶，所以吼学起来。四枝淡，这形容词吼，足到位，好到位。你看平交道，对啊，你听到平交道，这是拢一只国语翻过台语，对。但是伊无法度去讲出伊本身的意思啊。是啊，拢是一只国语翻过尔。是，这是差足济啦。差有够济，就是因为安尼了，我较安尼有一种的想法，就是讲，趁咱即马个有法度，紧的甲遮老大人讲的话，甲伊收录起来，咱甲写做。故事写做绘本，吼啊！我嘛有伫阮的电台内底吼，有甲遮迄个一寡俗语啊、日客啦话啦，也是有一寡四句联呐，吼，甚至有囡仔念谣、囡仔歌，拢甲伊诚做节目。啊嘛，伫迄个除了名册以及我有用咱的 YouTube， 吼，顶下会当听到，都会当听到，因为咱这拢有声音嘛。是，非常好吼。啊，所以咱节目进行到这吼，先休困一下，等下继续咱的节目。这认熟悉的味，是一世人上亲的气味，了了啊，甲你压伫身躯边，一声呀，一声声。拜托月光，予阮食，扬车天星来遮行，爱阮心肝，幸福看会着。我的爱，阿爸的心肝惊，芳芳的下暝，圆
咸食，把笔做线予你靠，妈咪情手予你看，父母的爱永远是你的靠岸。这人熟悉的味，是一世人上亲的气味，了了啊，甲你压伫身躯边。一声哟，一声声，拜托月光予阮食，让车天星来遮行，爱阮心肝，幸福看会着。我的爱，阿爸的心肝惊，香香的鸭味，依依的鸭声，古水的声音，陪伴人生的咸食。把笔做线予你靠，妈咪情手予你看，父母的爱永远是你的靠岸。我是长期照顾好未来节目主持人甘树照。今仔日咱真欢喜吼，有这个机会吼，邀请到咱刘慧龙老师吼来咱节目现场吼。因为咱今年吼开春就是猪年，金猪年吼啊，所以讲吼，咱来讲一寡真好的这个好听话吼，互咱听众朋友来鼓励，互咱今年会当大发财吼。当然，咱要讲这个好听的这个四句联也好，还是这个也可爱话吼，啊，这真侪伫讲话这个过程当中吼。咱台语的文化吼，就伫推展出来。尤其吼，咱遮长辈时代吼，上爱听这种有这个迄个押韵呢。对，韵卡。嘿，咱的韵卡啊，缀了水吼，哇，迄讲话听起来吼，就感觉讲，哦，啊，这有够讲话，吼，啊，佮讲话艺术真到位，吼，这是上重要的。吼，当然吼，咱刷落要请咱慧龙老师来甲咱分享一下，讲吼，啊，想讲这过年吼，这。低头，真正是一个好兆头啦吼。啊，但是呢，这个过程当中吼，有当时啊猪吼，真侪拢用污名化啦。对。因为若讲到猪吼，咱就会讲到迄猪头。是。啊，猪头饼。啊，猪头衫。是。吼，猪头衫。对。啊，就拢咸猪手。吼，啊，讲猪哥型。吼，啊，这个猪是安那会互人感觉讲伊是足含慢，或者是讲迄个较怪咖。吼，也是讲伊就安尼戆滴，人猪吼，伊是无爱讲呢，伊是无话无句呢，伊拢点。我其实吼，甘主任，我甲你讲坦白，我
我足欣赏猪的。是。你看伊安尼食物件咧，其实猪啊足爱清气上呢。哦，迄真正足爱清气的呢。伊足爱清气上。是啊，对啊。伊咧食物件吼，伊袂讲吼，安尼你讲计食就戆戆啊食呢，伊有分寸呢。对。啊，有个人就讲，猪哦，食物件拢无咧分寸，啊，拢迄落蓝衫食，啊食喷。虽然讲伊食喷吼，迄猪啊虽然讲伊食喷哦，但是因咧食物件吼，伊会惊呢。即马喷佫袂当乌白乱食。对。你爱煮哦，先开当好食。是。啊，所以讲吼，迄猪其实因为是戆猪啦，哦，它不是傻痴啊，或者是笨笨的，其实猪啊足巧的。对。啊，伊拢无爱插你。为虾米？人伊风度好，甲多明，人又好内在，好北在，吼，应该爱讲伊的 EQ， 伊的情绪的管理足好。虽然伊足受气，顾在你妹，顾在你妹。所以吼，有当时我拢会家己甲我家己讲，我爱学猪仔的精神，嘿，因为有当时吼。我较容易冲动嘛，因为我啉落来，嘿，因为我的个性就是安尼吼，啊，敢若袂属迄种迄个噼里啪啦的迄种迄个人个讲头啊声咧，啪啪啪啪啪，啊，所以吼，阮头的吼，拢会甲我讲，你着逐项足好诶，啊，毋过吼，你若迄个火山咧爆开的时阵吼，安尼冰冰冰冰，吼会得失着足侪人，啊，所以要像吼，阮大家吼，我感觉吼。我过来即个台湾家庭了后吼，我会使讲是对阮大家官学着做人处事的道理。因为甘主任你知影，我就是离冠村大汉的嘛，我是四川人嘛。啊，结果因为小火连盆，疼囝连孙，爱着较惨死，啊，对阮人学台语，学甲开火佮结子，啊，甲人相济佮毋惊死。哦，这练珠炮啦，嘿，拖咧硬弹，迄元宵也袂到，就你弹咧。弹，不要紧啦，咱过年前吼，元宵以前拢是算过年，拢会当弹，迄个炮啊声拢讲，啊你讲炮啊声吼，大声，吼，咱大家拢有好名声，啊，大家搞趁钱，对台湾头趁去到北京。哦，搞，真正是有够搞。哦，因为咱今仔日就是要来讲台语的水嘛吼，啊，头拄我咧甲你讲着即个猪吼，就是阮大家吼，伊就拢会甲我讲影响时啊吼，哦，迄猪吼是因的宝贝呢，因为迄个时阵诶时代吼，做色人就是拢爱靠饲鸡饲猪，尤其饲猪就是因的啥物货，因的钱水。是安那咱即个鸡吼，一个家吼，一个厝，对，厝坎内底一个猪。以前吼，阮厝阮阿嬷因兜吼，阮阿公阿嬷因兜嘛是伫饲猪，嘛是种田，嘛是做田的，啊嘛是饲牛，嘛一定拢饲猪。对。啊，猪仔拢足古锥，啊拢爱甲整理哦足好势。是。猪仔较会当繁衍后代啊。对。对啊，较趁会济嘛，较生活较会好啊。对。是啊。啊，所以迄当阵阮大家就有讲一句话啦，讲哈。若要吼有好钱水，吼，爱看即水，因为拢讲吼，即水的猪啊，吼，即水的猪啊，吼，即水的猪啊，所以人也安尼牵猪哥的吼，若咧拍清了，拢会讲，吼，淋一箍水，互你生12啊水，吼，就是互你趁，吼，因为迄猪啊吼，伊就会比趁钱啦，趁水更较好，所以在当时的时代，厝里吼，若有饲猪的，拢表示伊的啥物货，因兜的经济拢较会好。啊嘛拢足惊讲，若咧饲猪，吼，若拄着迄咧着迄个猪济的时阵，吼，嘛拢足惊呀，吼，啊，所以讲，迄当阵吼，阮大家就甲我讲吼，你敢知影吼，迄咧饲猪的时阵吼，咱若咧甲要吼咧甲站猪粒，因拢讲站猪粒，吼，啊撒猪粒，啊带签，吼，一面咧带hand签的时阵，啊一面咧带的时阵，吼，咱咧拢咧磨咱的个性，因为你咧带签的时阵拢爱点点啊，讲迄个动作一直做。对，啊，你迄个动作安尼共款咧做的时阵，你如果都同一个动作，共款安尼动作直直咧甲做的时阵，咱若无拄好足好的磨练的迄个个性，是毋是有当时拢会使态？对，爱饲带，安尼甲吊骹蹬地安尼受气，避免啊，好的避免啊，吼，啊，所以讲吼，迄当阵阮大家甲我讲，啊，咱做人处事嘛是共款，啊，人你也看人迄猪啊，安尼猪仔囝遮尔啊古锥，安尼甲你摇尾，你若有安尼用物件好食哈，爱着摇尾啊，猪尾着安尼甲你忝到，对，安尼甲你学伊心内好食佮感谢，咱人嘛是爱猪温，惜福，啊，你也看人迄猪啊嘛会安尼，啊。
人迄真生都有才调安尼会感恩惜福啊。对啊。啊，人伊嘛安尼哦，囝生安尼记载，互咱去卖。对啊。吼，人伊就安尼，因为咱都伊就报恩嘛。啊，咱做人处事咧，嘛是看精神啊共款。对。对毋对？所以咱你讲着低温吼，低温吼，知恩图报啦吼。对。低温嘛讲着低呢。对，知恩。对啊。吼，讲迄个音啦。对。啊，所以低吼啊。我得咧甲囡仔讲吼，为什么要说知恩低吼？咱的低啊，咧举低头吼，低头佫有两第二种的讲法，就是咱咧做事人吼，我们拿的锄头，伊嘛叫做低头。咱以农立国，所以咱做事人是不是因为这个低头安尼种做，安尼咧咧生炭？这嘛是在延续咱的食物的生命力，所以白白低头。你看，有猪的头，还有锄头。锄的头，嘿，锄头也是我们的一个工具。对啊。它是不是都非常的美好？是。所以讲，过年来讲低头，嘿，是不是就好诶？是。啊，讲到低头，甘主任，是。咱是不是拢对长辈，咱拢因为你咧做长照嘛，我真正足钦服你诶。安怎讲呢？自我实在你，就是你一直拢坚持你这个长照吼，长期咧照顾咱的士大人。哦，啊，当初是你互我一个观念，就是讲，为什么这个老大人佫有资格？人伊在咱骹人手人都足欢喜诶，咱无爱互伊安排的时间是足快乐诶。啊，要等到伊咧艰苦病痛的时阵，较要来甲照顾。好，你当初是你敢是甲我讲安尼，我就足感动诶。所以我毋卡今仔日讲，咱拄好伫节目当中，咱来讲到底，爱讲到即句俗语：在生一粒豆，较赢死后咧拜啥？拜地头。嘿，所以讲，咱在生来食一粒土豆，吼，即句话吼，就是今仔日我特别要来讲诶，讲在生一粒豆，较赢死了后咧拜地头。是安那讲，咱咧过往的人吼，爱拜地头，吼，迄就是查某囝出嫁了后，吼，啊，伊若出嫁了后头厝的是大人啦，过往的时阵，查某囝爱孝地头，就是感谢爸母，甲伊养饲，互伊有后头。是啊。这个是不是都很有做人处事的道理？对。吼，啊，这嘛是咧甲咱的时势咧讲。你在生的时阵，吼，你是大人在生的时阵，啊，你堪咪天天堂堂，啊，陪伊讲话、唱歌，甚至讲话你带足远，不要紧，即马视讯就简单的嘛。视讯、电话、Line， 对无？这足侪通讯软体啦，足方便的啦。是啊。就亲像阮大家吼，伊要过往的进程，伊拢讲伊足快乐，安怎讲呢？啊，有新妇陪伊唱歌嘛。啊，因后生哦，我先生吼，阮头的吼，看阮小歌啊，因竟然拢毋知影讲因妈妈足够唱歌。我讲安尼你也看，到底是新妇敢会较输恁遮后生查某囝？是啊。啊，所以讲，我迄当阵的观念啦吼，我就拢直直讲，为什么伫伊佫有法度人去生活，会佫知影即个资格的时阵，咱毋互伊足快乐的。好，伊就感觉讲，他今天的生活，伊对人去咧创啥？唱歌，啊，对人咧摇卡尘花，对人咧画图，甚至有诶，迄根本吼，一世人拢毋捌举过别的人，遐老大人，因为阮有去长照诶迄个课程关怀据点上课嘛，迄有诶，迄阿公阿嬷话好起来讲，安尔话啊，老师啊，你教我摕即支笔遐画图。规气我叫我摕低头摕迄个链啊，吼，念刀吼来做事，伊较熟悉较快活。结果吼，你看着遐长辈，伊举迄边吼，安尼，迄足幼稚诶，迄个功夫呢，很细腻哦，爱得安尼聊聊啊死啊！啊，我讲啊，这里是合作啥？这里我的名。他开始在学他的名字，然后伊讲，夭寿哦，食到80几岁，才开始家己咧写家己的名。为什么他80几岁了，不能开始写他的名字，不能开始来认识文字？这就是拢伊平常时啊伫学习的一种啦。是啊。对啊，生活当中就是安尼嘛。尤其咱长辈时代的时间哦，大家人的岁数、年纪所剩的日子是愈来愈少，所以以后爱愈来愈珍惜。这是咱这长期照顾吼一个足重要的观念嘛。大家想讲你无要趁这个机会甲伊好好啊相处。好好啊，把这个时光啊，无时间你过足紧的，一当过一当，当到阵的时间是愈来愈少。对，所以吼，最近吼，阮都有一寡同学吼，阮做者迄已经
出业要40档的迄个高中的同学，即马雄找着，就讲一句话讲，咱应该爱逐档办同学会啦。啊，我讲嘿哦，是有影哦。啊，拄其中有一个讲，一档比一档较少人，我一听着足美事的。是啊，是啊。毋过阮迄个同学讲的嘛对呢。啊，所以就安尼了吼，我就感觉讲，咱若有机会啦，真正费用嘛，要伫空中吼，甲咱的自由之声的即个听众朋友吼，呼吁一下，真正吼有当时吼，毋是讲你互伊安尼千金万金吼，安尼咱的迄个是大人，伊的深心，伊就会快乐呢。有当时你一句哈，阿爸，你今仔日食饱无？今仔日你食啥物？伊嘛安尼讲，无啦，就凊彩食。其实伊听着你安尼甲伊，安尼人讲诶，请安问好，上重要，上重要。是啊，伊就感觉讲，你有咧甲关心。对。好，安尼咱节目进行到这吼，先休困者，大家继续咱节目。飞过世界飞，飞过老汤，飞过阮的乌头早。花蕊世界送青芳，油啊花，白个芳，顺白个穿起模样，讲要送来幸福，送来美满甲轻松。飞过世界飞，飞过老汤，飞过阮的乌头早。花蕊世界送青芳，油啊花，白个芳，顺白个穿起模样，讲要送来幸福，送来美满甲轻松。顺白个穿起模样，讲要送来幸福，送来美满甲轻松。我是长期照顾好未来节目主持人甘书照。今仔日吼，咱
真欢喜有这个机会，当邀请到咱刘惠荣老师吼来甲咱节目的现场吼，甲咱分享有关猪的这好听的趣味的话吼，尤其吼。咱伫做照顾吼，有当时要一个足重要的观念吼，生猪压灶，生囝不好啊，这有这种话呢，当然吼，这是讲一寡甲咱孝顺啦，照顾有相关的啦吼。对。当然，咱会当个请惠荣老师来甲咱讲真济吼，包括这方面的。甘主任，你头拄咧讲生猪，压灶，是生囝。不好，这嘛咧讲到咱的教养的问题。因为时代咧变化无共啊，咱较早拢会讲吼，咱家囡仔疼命命、惜命命，尤其吼，咱即马拢生少嘛。即摆囡仔生少了后，大家拢足惜。咧教囡仔时，伊就拢无教着一寡做人处事的道理。伊就因为伊就感觉讲，人阮是大人，就是安尼甲我疼惜，伊就无迄个同理心。毋可以讲会成猪牙灶，因为猪你着甲疼惜，伊就安尼，阮主人都足疼，安尼灶咧，我袂去安那去甲伊称，我袂甲牙。你灶若去互迄个猪安尼甲牙歹牙灶，你敢有法度人煮食都无。就等于讲咱咧饲囝，饲囝的时阵，咱就是爱甲教。爱去做模样，互伊看。毋过我拢靠阮头的阮拢会安尼有一个模仿咧，互阮的囡仔看。因为阮大家食到85，较100岁年老去。我嘛足感谢伊的伊到要过往的进程，伊做一件，互阮即两个新妇足会当讲足轻松的代志。因为阮大家要过往的时阵，伊就咧讲即摆时代啊一定到尾的时阵，这老大人都爱去请人顾嘛。请人顾的时阵，就是安那，大家拢要趁食。趁食，咱若请人顾的时阵就是安那，人甲咱顾了足舒适。人迄个照顾中心啦，还是疗养院啦，若有问题的时阵，伊就开安那敲电话甲咱的主家讲嘛。若无代志，就是安那，无敲电话就是好代志。当然。即个时阵的时阵的娘，咱就爱想着讲，咱的老大人。对。伫遐虽然边仔拢有伴，伊欠缺是啥？咱的亲情，对，心理的安慰啦，心理的安慰。所以阮大家迄当中我就甲阮大家建议啦，因为阮大官较歹性地，伊个查甫的，查甫的是毋是咱若要甲洗身躯，要甲换衫裤，咱做新妇的来讲，是毋是都有一个距离？咱嘛较无方便。迄当阵我就甲阮大家参详，因为咱咧顾阮大家的时候，阮大家都有一个感触嘛。虽然阮遮新妇后生族，大家拢做友好，但是因为我较细粒子，我要甲阮大家演的时阵，演袂起来，捌一摆我演着我，你家己着伤咧。对，演到我家己着伤无大家，阮大家全甲我揽咧哭。伊讲，哎哟喂啊，我即个新妇啊，阮用的啊。尔知影你足友好，你著家己已经，伊著看着我怎边仔骨，怎去切着，伊就听着啵一声，怎买手，我著拢有用护腕护肢安尼，伊著讲过一句话，袂使，这若倒落去，阮大家讲我若新妇若去身体有各样的时阵，著变阮后生安那爱顾，所以阮大家足巧，伊著讲安尼要安怎，所以伫阮大家。要过往的进程，就甲阮细姑仔讲，趁阮大官伊即马佮骹动手动，会当安尼行当往西的时阵，阮请一个外劳来陪伴伊。人就讲，你即马恁大官就佮知影人佮会食的时阵，因为爱建立那个感情，爱看头看尾，即马咱有安尼甲陪伴，了后的时阵，阮就拢安尼。因为咱去上班嘛，咱拄着倒来的时阵，咱较袂讲安尼规工看着迄个老大人有当时咱嘛影响着情绪啊。咱规工的时阵无看着伊，像爸哟，你有食饱无？其实我们的心情也会很好。咱若看着即个人长期拢是安尼艰苦的时阵，伊拢郁卒的时阵，我们也会跟着情绪不好。所以都有真侪人，伊就是大人，一定爱甲送去互人照顾的时阵，伊毋是迄个咱咧少年人无愿意顾，足现实的嘛。你若无一个无一个金钱，无一个经济的来源，三顿都有问题啊！要安怎顾迄个老大人？所以是大人若甲送去疗养院，还是去互照顾的时阵，一个问题来啊。老大人伊搁清醒的时阵，伊需要的是啥？
关怀，是去甲安慰。对。吼，这个时阵，咱就爱想办法，佮安那无用，你食头路总是有休困的时间嘛。半工去遐看看、行行，去遐问好请安啦。对。是。所以吼，我就有一个，我就家己有欠一个迄个老本呐。甘主任，你敢有想要听我是安那迄个？这拢做特殊的啦，吼，这真正好厉害的，无甲咱介绍一个，看到底是咩来甲。这就叫做咱身躯边的爱创造家己的贵人啦。对。你贵人分作侪种哦，咱长辈时代，是，尤其咱的囝儿逝世，这拢是咱的贵人哦。对。咱有法度这人伫咱甲咱陪伴甲照顾，是，贵人随时伫咱的身躯边。对，尤其咱即马有足侪是大人，拢会有一个观念，我即马都可以趁钱，我是安那要甲囡仔剩长手。这个剩长手，他就好像觉得我无甲囡仔斗三工无打紧，我是安那咧去甲囡仔摕钱。但是囡仔伊有趁钱了后，伊就爱有一种回馈心。饮水思源，饮水思源，爱食果子拜树头，啉泉水思源头。低温爱多报。对，知恩图报。所以，阮的囡仔吼，伊出业了后，伊开始趁钱，我就甲讲，我要甲你摕所费。对。阮的囡仔吼，拢会，伊有哪拢会互我嘛？迄当阵，伊就讲妈妈，我一个月要偌济互你，吼，伊就家己讲偌济，我讲你欢喜就好。但是阮查囝吼，伊是用花，因为伊嫁出来，伊有迄个心意。阮囝婿嘛，拢讲妈妈，这是应该做囝用花，不要紧。方便就好，但是我两个后生，我拢要摕现金。摕现金较是钱啊，花毋是钱啊。不是，甘主任，你敢知我这就是博心机？是。为什么你敢知？摕现金，伊是毋是一定爱转来？对，爱免花啦，爱免花啦，免花啦，毋是伫遐用汇款的，爱免花啦，爱看到现金叫免花啦。所以吼。阮的囡仔吼，因为阮的囡仔吼，迄当初拢伫迄个外县市咧上班嘛。是。阮迄个大汉后生迄时就讲，妈妈，我吼有若看妹妹共款用汇诶，互你用汇款互你。我就讲，袂使，用汇款吼，我无爱。要去阮迄个大汉的讲，妈妈袂当用汇款的，一定我讲，我一定就是要摕现金。其实迄当中我有一种想法，就是讲，我至少甲囡仔讲吼，你有摕现金互我的时阵，伊就是安那，一定搁较那无用。伊就是爱转来，有可能伊一个月真正足无用，无法度人转来。伊伫后个月时阵一定会转来。通常伊若伫第一个月无转来，第二个月转来的时阵，伊拢会讲：妈妈，我陪你去食饭吼。妈妈，你有要买啥无？我车驶的载你去买吼。迄起码是安那斯普林足样的。对。这嘛是咱一种互动的，迄种人讲的即个存一个老本，即个天伦之乐的考作，是毋是？所以讲，拢爱欠一本啊。对，拢爱欠一本啊。这就是我的一个对咧教囡仔，咱毋是甲摕济，济少拢介在伊的心意。其实咱嘛拢有咧趁钱啊，咱较有咧欠济，咱只是要互囡仔知影讲，厝里。阁有两个老大人，需要你安那陪伴，你爱请安问好。阮的囡仔吼，足友好的，就是安那，因咧阿公吼，拢会想伊啊，伊就足无用的啊，伊就拢怎用迄啥，用迄种迄个人迄大眼睛迄有无？用迄视讯。阿公吼，即马嘛会晓用迄个手机啊呢，就用迄种迄个视讯咧讲。无你即马是伫倒啊？因个孙仔就讲，阿公你看，伊就用迄视讯，你看，我即马伫倒位，即马若讲就讲，边仔有一个小姐，迄敢是你的妻啊？伊讲无啦，迄别人的。真的很好玩。伊安尼至少讲，伊的阿公有感觉讲，虽然伊袂当去遐陪，袂当去伊的身边陪，但是迄个视讯的部分，伊就会当安那会当看到，是毋是讲？咱若食老的时阵。啥会叫做陪伴，啥会叫做友好？友好毋是讲你互伊住迄个高楼大厦，伊住迄厝安尼足舒适的，迄种迄个马桶我曾经就有一个讲伊甲因迄是大人迄马桶安尼用迄讲迄个控金的，搁迄个会有加温的，迄眠床会短短的，创啥？结果咧，讲拢请人咧顾，对啦，请人咧顾的时阵。迄个外劳吼，伊出来咧讲啦，讲迄个阿嬷咧讲啊，讲，我甘愿遮吼拢歹，拢无爱，伊就安尼拄着咧陪我食一顿饭。服务搁较好吼，嘛是冷冰冰啦。
是啊，因为这是人甲人之间的温度啦。对，这种的温度。是啊，尤其是佮家己的厝里呢，囝儿逝世，这是斗阵，这是上好的这个感觉啊。是，这真正千金万金，对，拢唔值得吼，安尼一个囝儿逝世，陪伫伊身边，安尼食一了物件，就亲像阮头的吼，伊搁安那无用哦，伊暗时啊就陪因阿爸食饭，啊两个乌里桑，迄个阿公含乌里桑两个咧搭喙鼓，两个搭喙鼓呢，即摆吼，但是阮大官就讲，迄个阮后生吼，拢安尼甲我吼大细声啦，我讲爸诶，恁后生会含你大细声，你诶声头嘛无较细声呢，恁两个白大声吼，结果两个笑甲嘎嘎叫，因为他们还能够有情绪，会当安尼话甲大细声。表示因个安那，因身体个足健康，吼所以讲，伫食老的时阵吼，就像咱咧讲咧关怀嘛吼，咱若食老的时阵，是大人上较爱的是啥？咱甲请安问好，陪在边仔啦，但是食一碗豆花，有但是毋是讲食迄物件，迄物件嘛足简单的啊，伊就会甲因就拿出去，伊就厝边头尾啊，吼拢会讲，哎哟，阮某咪人转来陪我食豆花，豆花敢毋是？陪较是重点啦，对，就是咧陪。物件毋是介重要。是啊，是啊。迄个感觉上重要。所以讲吼，咱咧讲友好是啥物？友好就是安那，趁伊即马佫有地格的时阵，咱就尽量安那去甲安尼请安问好。有当时就是安那，咱有一个感觉的，就是讲有当时老大人，伊若咧艰苦白疼的时阵，咱有去甲注意。吼今仔日是安怎呢？创啥？你袂使无讲甲放心。有医生看到个，我也毋是医生，我就捌有迄安尼讲，我都毋是医生，你叫我等来，我甲你看敢会好？他要的是什么？要的是你的关怀。对，这是上重要的啦。尤其这是拢做互咱的逝世看。对。你的孙仔看，因为孙仔会去看因爸爸妈妈安那对阿公阿嬷。对。这就是。咱生活当中去找家己的贵人啦，咱把咱的孝道延伸下去。这嘛讲互咱听众朋友来做一下参考的啦吼。咱节目进行到这吼，先休困一下，再继续咱的节目。温暖这扇窗，要开火关。看来困难其实也很简单，只要转个方向，温暖就源源不断，四处扩散，沐浴徜徉。天地充满阳光，温暖就永久流传。我们敞开送出温暖，你看这一页是笑容盎然，并在温暖中成长茁壮。喜乐是两方来自送出的温暖，打开温暖这扇窗，歌声昂扬，梦起晨晓，奔向未来，迎接温暖的阳光。温暖这扇窗，要开或关。看来困难其实也很简单，只要转个方向，温暖就源源不断，四处扩散，沐浴徜
你看这一天是笑容盎然，并在温暖中成长茁壮。喜乐是人方来自送出的温暖，打开温暖这扇窗。奔向未来，迎接温暖的阳光。天地充满阳光，温暖中永久流传。我们慷慨送出温暖。你看这一天是笑容盎然，并在温暖中成长茁壮。喜乐是人方来自送出的温暖，打开温暖这扇窗。歌声徜徉，忘记尘沙，奔向未来，迎接温暖的阳光。真欢喜，搁倒来咱节目现场，我是长期照顾好未来节目主持人甘树照。今仔日咱真欢喜有这机会，当邀请到咱刘佩龙老师吼来甲咱节目现场吼来甲咱分享到讲即个有关猪年一寡足趣味的一寡即个歇后语啊吼，啊搁咱生活过去的甲一寡长辈时代的生活照顾的问题。当然吼，咱即马讲要过年啊，猪年吼代表意义就非常的多，吼啊搁真侪这方面的即个歇后语，吼啊搁咱一寡押韵啊，真趣味的话，吼尤其讲到咱嫁娶，哦，这延续落来是规拖拉库的。对啊对，头拄咱咧讲着猪嘛吼，是啊，猪吼咧拜天公，你知嘛吼？猪头拜天公。迄个甘主任，我甲你讲，我吼迄阵还袂晓讲台语的时阵吼，我互叫嘎嘎嘛呢。啊，你敢知啥物叫做嘎嘎嘛？拜天公啊。我若想到这，我就爱笑。好，因为若讲到拜天公，头拄咱咧讲着，若讲到即个猪，拢会讲到迄个台语的四句联。我就拢最爱讲到即个嘎嘎嘛，因为嘎嘎嘛就是猪嘛。迄当阵我阁毋知影讲嘎嘎嘛，就是人咧骂我猪啦。我阁当作讲吼，人叫我嘎嘎嘛，敢是因为我的那个我的华语咧讲吼，都字正腔圆嘛，然后还有声调分明嘛。我就想讲吼，人敢是咧学了我咧讲即个口语足妖道，结果到消遣你啊！对，到阮迄个小招吼，咧带新娘的时阵，阮就拜天公，才知影讲，原来咧嘎嘎嘛，就是迄只猪。对。若讲到即只猪，就做侪迄台语的四句联足好耍的。为虾米？人讲斩猪斩牛，无咧斩新娘。是。你敢捌听过即句话？对，有啊。为虾米？因为吼，新娘伊会陪咱的福气。对。所以讲吼，较早我拢会讲。看新娘嘛，你嘛知影讲我做媒人婆，做喜婆，咱咧嫁出来的时阵吼，对迄个开始咧讲亲情，咧讲亲情美感嘛足有呢，咱要甲人讲亲情的时阵，爱对迄12行礼，咧要安尼寒定的时阵，就爱讲着聘金嘛，啥物叫做斩猪斩牛，无咧斩新娘，就是讲咱啥物会拢会当欠，咱。迄个有大家讲某物人啊，你最近吼手头足暗的，互我写一个，互我安尼迄落安尼，互我缀一个，互我安尼过卡一个，拢 OK。聘金敢有人咧用欠的？对。拢因无钱嘛，拢爱去借钱。是。写回啊，所以吼，人讲斩猪斩牛，无咧斩新娘，就是有人咧讲聘金无咧无咧欠的。咱若迄做会当无收啦。会当无收，对，会当拼面。毋过有当时拼面若拼无好势，都有人拼甲变面的。因为咱有大订小订。对。搁12行礼哦，搁食一个饼，
尤其嫁查囝嘛吼，咱拢讲啥？嫁查囝多趁食饼，吼啊，即个饼吼有当时啊凊彩啦，那即句凊彩拢爱带咧等呢。你敢知是安那？凊彩食了搞500K 啊以上。是，因为我都捌讲即个讲亲情吼，啊，都有一个人讲了无好势，啊，尾手我搁去甲伊收买啊。伊就讲，嘿，食饼，讲凊彩就好，一个食吼，西式的吃完还要吃中式的。伊就讲，嘿，阮大内面呐，啊，结果伊讲食偌济呢，干那饼钱食要到50万呐。伊讲，我嫁一个祖囝煞免厝边头尾，啊，掺迄个，掺迄个规条鸡啊，拢要好食。有的人就伊就认为讲迄是食查甫头的，啊，毋过咱就爱讲吼，船盘海济找底，是安那讲船盘海找底呢？骨头骨来肉嘛。你即马甲咱囝婿摕遮尔啊济。人家嘛是咱祖囝呐，爱行人啊，是啊，好啊，所以讲吼，若咧嫁囝娶新妇的时阵吼，我拢会甲这双方面吼，先讲个好势，聘金偌济，吼啊，什么12礼行有啥物物件爱先讲个好势啊，吼啊，所以你咧嫁囝娶新妇上界有看到的，就是讲咱一寡迄个结婚的一些习俗，比如讲咱寒定的时阵哇。就爱安那准备一寡即个迄个聘金啊，个饼啊来，咱咧即个咧讲的时阵吼，毋能无啊足关系嘛，因为毋能无啊，就是代表两家的一个桥梁，因为咱咧讲亲情的时阵，两边的迄个亲戚朋友拢安那，咱头仔吼，人囡仔咧行，男女双方人家咧爱来爱去，咱双边的迄个是大人。看，有凡说大目你小目，凡说有诶根本嘛毋捌看过，有诶凡说某咪时代诶时阵，捌冤家，也是捌安尼就口角过，咱就爱去甲安那疏圆，吼，啊，就爱安尼甲死啊个安尼疏，哇，所以讲吼，若咧到即个嫁出来的时阵吼，即个四句联上介好势，啊，所以吼，我若咧主持的时阵，吼，那尤其看到迄老大人，尤其看到阿嬷的时阵，我就讲你看，阿嬷欢喜心花开，吼，大喙开，人阮有交代新娘啊，暗时啊，就骹开，安尼快讲生你的金孙足古锥，上好甲生规堆，这说你也想这老大人敢会足欢喜，是，吼，所以讲即个台语伊因为有即个韵卡，伊的迄种迄个感觉，就是伊拢有迄个道具嘛，拢有道具，吼，咱咧挂手指，吼，为什么会挂手指？手指咧挂的时阵，咱若像挂钉的时阵，是毋是有一罐一家衣啊？吼，咱咧讲的迄种迄个富贵衣，啥叫富贵？迄个伊迄个双卡新娘的双卡，迄个莲花船嘛，莲花船就是啥？就是伊的骹嘛，莲花骹吼，哎呀大圆，生囝生孙，安那中状元，上好高趁钱，生开都开袂完，你看这四句连一个甲讲落去，哇！迄边啊，大家迄个气氛就起来，迄个咱咧挂手指的时阵，迄新娘啊，是毋是爱坐迄一个迄个圆的椅啊？有诶拢毋知影伊一定爱有后壳，吼，一定爱有后壳。有诶人毋知用迄种迄个高脚椅有无？迄无后壳，安那，迄绑起咧。所以咱就爱讲吼，互伊学后壳，吼，有迄个查甫人人好挖壳，迄个椅啊吼，有无一悬架一家，就是爱因双人无姓地啦。好，人我就讲吼，迄个新娘迄个悬迄个富贵椅一悬架一家，爱恁双人拢无姓地，大家拢安那。把咱的心肝头拢放伊一地，放啥物一地？就是他们两个都放在心里，较会互恁出好子孙好子弟。你看这四句联，安尼凊彩来画，就足水的，对不对？尤其咱咧嫁出来时阵，上会当看到咱的闽南文化的即个母语，即个迄个用词，挂手指，吼，来迄个食茶，吼，尤其食茶较啉茶是安那无共。食茶就是咱咧嫁囝娶新妇，吼，新娘入人的厝啊嘛，开始安那无共的称呼啊，吼，本地是拢普通时来的时阵，叫阿伯阿姆啊，即摆来阿伯阿姆爱改啥？爸爸妈妈，因为迄个遮亲戚朋友啊，拢爱改吼，就爱先透过即个啥，迄个
茶茶，就缀红包，所以讲茶茶缀红包福气到恁兜，咧茶盘圆，爱恁富贵万万年茶好深深，话着讲茶好深深，恁两个爱烧斟，恁若毋烧斟，即杯茶我毋啉，是不是？老大人拢最爱听这，对这种那个。伫咧嫁出来这四句联，还有包含着讲咱咧嫁出来一寡礼俗，这是毋是这种文化爱搁甲延续落去？包括咱咧看新娘啊，谁还用米胎啊？我讲着这讲米胎，有诶讲老师啊，即摆毋是拢全拢用无米胎诶，拢用啥？拢压一支雨伞，人较早是安那雨伞是安那有心，较咧压雨伞咧。即摆话咱讲惊毋知即摆人拢是安那气氛啊，毋知有软啊无软。所以即摆话拢怎讲改拢用甲米胎，拢换做迄个啥用雨伞。毋过咱若较早诶时阵是安那要讲着用米胎，这佫讲着迄个周公。看迄个桃花路道法嘛因两个伊遐咧迄个道法，迄个咧烧逐个迄种，哇，即种的礼俗，佮有讲着即个故事，即拢足有人情味的。有的所在咧娶新娘的时阵，伊佮有用迄个竹枝，用迄竹啊有无？来吊猪肉。对，吊猪肉。迄个讲迄要做白虎，有的所在都无呢。有的所在迄个甘蔗有无？咱一定拢爱用甘蔗，带落鸡。即马迄有诶拢讲，老师啊，即摆带落鸡足危险诶，为安那行鸡安那会飞会走啊，所以即摆。拢用足简单诶，迄带落鸡有无？阮着拢甲红包包，迄个甲红包填入迄个啥甘蔗诶甘蔗头，安尼迄个红包着讲来，迄个带落鸡红包边，迄个甲填入甘蔗头，互恁日后好带头甘蔗尾甲恁斗做伙较会互恁好做伙。你看，安尼这一个礼俗，它还是有把它保留。是安那讲无要用迄个活生生的鸡嘞？因为即马话拢嫁囝娶新妇，迄路途都很遥远。还有即马啥物人因兜有法度人饲鸡？饲鸡饲了袂要紧，是讲要处理的时阵足麻烦。足麻烦。而且因为你饲鸡现在都大家拢工商社会足麻烦。有诶，就拢去买迄现成的迄种迄种装饰品。就用迄咕咕咕迄。其实伫我有问过一寡迄个礼俗的老师，伊讲即种的物件是上好，毋通摕去新娘房。意思无共啊。对，意思无共无大紧，因为即种是属于偶类的，因为当时咱若嫁囝咧娶新妇，拢足惊有去迄种迄无形的，安尼就会破坏着迄个喜神，所以有诶就拢较无爱，嫁囝娶新妇，喜事圆满就好，大家欢喜就好，所以若咧主持的时阵，我拢爱讲来大家来食好菜，来恭喜着某某人因娶着啥好翁，迄个嫁着娶着好，伊若是男方女方的部分安尼来讲伊对，伊个因查囝是嫁着好翁婿，即个迄个丈人爸是娶迄个有得着一个好现婿、好囝婿、好现婿，着爱因伫房间好拍派，较会快生孙足可爱。你看迄四句联就搁出来大家来啉烧酒，来啉喜酒，恭喜着迄个囝婿官娶着啥？娶着迄个好牵手，爱互伊恩爱到永久。这就是足水的四句联，对不对？是啊，非常欢喜今仔有这个机会会当邀请到咱刘慧荣老师来甲咱节目现场甲咱分享啊嘛邀请到咱听众朋友会当伫咱的 FB 的脸书粉丝专页干湿燥之友会长期照顾好未来当看到咱的这相关的影片啦，是讲咱的这个录音的过程当甲咱听众朋友来分享咱嘛真希望讲咱的听众朋友会当准时来收听咱长期照顾好未来节目，嘛邀请到咱今仔特别来宾是咱刘慧荣老师来甲咱听众朋友讲今仔问好啦今仔讲再会因为这今仔时间已经到尾啊是啊，所以讲请咱老师来甲咱讲几句话。哇，咱感谢咱自由之声的听众朋友互咱的感情到永久嘛希望讲咱大家爱支持咱的广播电台，互咱的这个电台会当继续发挥有听电台互恁添丁佮兼发财，阿母恩爱佮和谐嘿。是非常感谢好，今仔节目到这好，谢谢，感谢罗拉，拜拜，拜拜。